凌晨11点，我要出去玩啦。现在是大清早，但机场好像还蛮多人的。现在是早上5:10，超级早的，好累哦。天色渐渐亮起来啦，我们到厦门喽。接下来我们要搭接驳车去饭店啦。啊，这里就是我们的酒店啦，还蛮高级的。感谢专人帮我们拖行李进去。接下来来开箱箱房间啦，这里就是卫浴的部分，超级大的干湿分离。然后往外走是两个超级加大单人床，然后居然还有浴缸可以泡澡哦。然后外面就是露天的阳台，好激赞的啦。才刚到就下雨了，下雨只好在这点外卖。中午休息了一下，然后到了晚上我们要去餐厅吃晚餐啦。我们坐了一个小时的车程来到了漳州，然后这边的话是专门吃海鲜的，整个内部的环境有一点点像台湾的那种快炒店，听说这边的海鲜超级便宜，家的海鲜比较普通，可能是因为它煮法都差不多，所以吃到后来就会觉得每道菜吃起来都一样，所以这边不推。